这名太监深深地吸了一口气，在火把的照耀下缓缓地走上前去，对着官道上那辆纯黑色的马车杀声说道：内廷何欺干，奉旨捉拿侵犯。他没有先去问这个车队的身份，而是抢先表明了自己的身份和来意。如此一来，如果黑色车队真有什么异动，内廷方面也是抢先站住了脚步。刑部十三衙门的高手们也渐渐瞧出了不对，再也不像先前那般自信，而是警惕地散布在了马车的四周。而达州城官衙的军士们却是大惑不解，这些京都来的爷们儿个个眼睛长在头顶上，就算面对着那头凶虎一般的朝廷侵犯，也没有人会后退半步，怎么面对着这个黑色的车队却显得如此的谨慎呢？侵犯啊。正蹲在高达身旁替他看顾伤势的那名监察院官员忽然眉头皱起来，听着内廷太监这句话，眼中忽然闪过了一丝极其复杂的情绪，望着昏迷的高达低声自言自语说道：原来你当年也溜了。内廷太监没有得到回音，却也是在他的意料之中。监察院行事向来隐秘，然而一旦与朝堂中的几大书衙对上以后，却是异常嚣张蛮横。虽然内廷在名义上有监督监察院的功能，然而在陈平平和范闲这前后两任院长的刻意纵容下，监察院并不怎么害怕内廷。那名内廷太监眼帘微垂，冷漠开口说道：不知车队里是院中哪位大人，可有要事？烦请大人将这名侵犯交由内廷处理。足足三十几辆的马车，不知道携带了多少官员密探或是重要物事，能有资格让监察院拨出三十几辆特制怪车的行动，如果不是保护院中特别重要的人物，便是在负责一项极其重要的任务。这名太监虽然是内廷高手，却也不愿意影响到监察院的院务，尤其是他有些害怕自己会不会运气差到极点，就在达州城外遇见了小范大人。一直蹲在高达身旁的那名监察院官员缓缓站起身来，迎着刺眼的火把光芒，眯着眼睛望着这名内廷高手，沉默了半晌，突然开口说道：本官乃监察院二处副主办，烦请大人出示旨意。那名内廷太监额头的太阳穴忽然火辣辣地跳动了一下，他没有想到自己一行人亮明身份，这名监察院官员居然还要看自己随身携带的旨意。监察院不怕内廷，内廷自然更不会怕监察院，他们怕的只是监察院前后两任院长，因为这两任院长在皇帝陛下面前的分量比整个内廷加起来都更重一些，所以在平日的往来里，内廷对监察院客气，而监察院也并不愿意得罪内廷。像今天这种局面，这名监察院官员居然说出这样一句话来，显得无比强横，不由让内廷太监的心尖颤抖了起来。这和监察院平日的作风大相径庭啊，难道车队里真的……小公也可在车队之中，请容老奴上前请安。这名内廷太监将牙一咬，监察院固然强大，他却不怎么害怕，只是怕小范大人真的在车队里，不然这名官员为何如此冷漠固执呢？院长正在东夷城办事。那名监察院官员皱着眉头看了他一眼，似乎没有想到对方居然这么快就开始了试探，冷漠开口说道：既然大家都是替朝廷办事，我要看你手章，有什么问题？听到范闲并不在车队之中，这名内廷太监的心一下子平静了起来。监察院虽然恐怖，但毕竟是陛下的特务机构，他们总没有胆子阻止内廷做事。这名内廷太监的脸渐渐沉了下来，沙声说道：内廷办事，什么时候需要向监察院报备？来人呐！将这名朝廷侵犯压下。发完这声命令，他的双眼便移到了这名二处副主办的脸上，目光犹若有如实质一般，意图震慑住对方。此时内廷带着十三衙门办事，如果监察院非要强插一杠子，那和造反有什么区别呢？这一年多的时间，他被陛下遣往贺大学士属下，在庆国的山野间追击高达不休，一直没有回过京都，所以关于监察院方面的情报知道的并不多。
他只是知道小范大人确实一直忙于东夷城归顺一事，却不知道这列黑色车队里可能会带着谁。几名刑部十三衙门的高手互视一眼，都看出了彼此眼中的警惕与不安。此时的他们自然知道车队里全部都是监察院的官员，对于监察院，朝廷六部三司的官员们都有一种先天的恐惧与抵触情绪。如果放在平时，这些刑部官员无论如何也不敢正面硬扛监察院，只是今天他们乃是替朝廷办事，而且无数双眼睛看着。那名浴血的钦犯正躺在监察院官员的中间，他们的底气比往日要足许多。刑部官员们缓慢而稳定地移动着脚步，向着马车旁边靠了过去。车旁那几名监察院官员没有什么动作，似乎是他们也觉得不值得为了一个朝廷钦犯而和整个内廷以及刑部翻脸。围在四周的人们同时松了一口气，眼看着几名刑部官员已经走到了虎卫高达的身边，取出了枷锁，正准备上枷的时候，那名一直沉思不语、皱眉不止的监察院官员忽然开口说道：还是不对，你说是朝廷钦犯就是朝廷钦犯，你是内廷的太监，又不是大理寺的正卿。紧接着他挥了挥手，嗖嗖数道寒光起，围在高达身旁的监察院官员依然负手于一旁，没有丝毫动作。而马车周边的黑暗里却如疾风一般掠过来了几名剑手，于剑光火石间拔剑横放在了那几名刑部官员的脖颈上。刑部官员的脸色顿时变得苍白起来，他们一直小心翼翼，却怎么也没有想到火把照耀下的官道四周，那些看似遥远的黑暗里居然还隐藏着如此厉害的高手，自己这些人竟是一招未发便被对方制住。那名内廷高手缓缓抬头，眼睛眯了起来，眼瞳微微缩小，看着身前的动静，看着那些浑身笼罩在黑衣里的剑手，也不禁感到了一丝寒意。监察院六处的杀手果然名不虚传。然而他丝毫不惧，望着二处的副主办冷漠开口说道：看来这位大人也知晓了这名钦犯的身份，知道他是当年范院长的亲信。何谓诛心？这便是诛心了。此时场间数百人都听着这句话，谁也没有办法将所有人都杀死灭口。只要监察院今天阻止内廷捉拿这名钦犯，那么加诸在范闲身上的流言自然会传到京都去。监察院官员微微低头沉思片刻以后说道：此老太监，我不管你说什么，只是你说你奉旨办事，我就要看你的手章，就算没有手章，刑部的海捕文书你总得拿来给我看一眼，不然我说你是为祸乡里的山贼，你又能有什么说辞？说完这句话，这名官员的唇角泛起一丝冷笑，显得无比冰冷与自信。